啥子燕儿？车子的玻璃升降不起，哪边升降不起？这边可以噻，那边不得行，按到有声音，你看呢？有那种哗哗哗的声音呢，它就是不动。那个就是钢丝断了，这啥种听到？滑呀滑的嘛，是不是？这边那个，哎呀，那个耳朵拉的受得了，真的是，又是缺油那边那个，那么就只需要那边那个打油，那边那个就换下钢丝就可以了。还有这样本儿那个啊，海螺。这个东西只需要把它拆开了过，把它那个销子重新卡一下就是了，或者把它里面呢卡一个销子进去就可以了。OK， 燕儿，来，你把那个车子往前头走，走了过，我看你到门口啊，还是到里面？走，到，好，可以了。燕儿，那个不是钢丝断了，就是齿轮打了。怎么办？我看到有啊，你换就是了，修好的，先把改刀拿来。爸爸，啥子？是不是只要改刀？你先拿过来嘛。依照他以前的习惯，他车的门板好像是需要套筒。我给你把套筒拿了2个、3个。后头噻。电动工具，装点逼哈。我爸要开始装逼了，我要开始装逼了。耶，没拆过的。我帮你逮到，爸爸。耶，没拆过的。你看，好扎实。燕儿，你看，真得音响，墨西哥进口的，资格得很，那个音响大刺的。啊！公司搞成了一塌糊涂。一手车。齿轮还没有打，齿轮打了的话，这个齿轮也要换。了解。1100，明哥，但是换钢丝只要得100多，换个国产的100多，但是管不到2天。2天还是能管。管不到，换个国产的哈，100多块钱，管不到有点儿贵。换个油机原装的1100块钱，我们换钢丝，就是它原厂那种材质的钢丝，就只需要100多块钱。你来，我们选择。力度不够大。对。一般绝对就是还完。他就是像这样子，那我们就只需要把那钢丝换了。它这个是用的太少了，钢丝生锈了这样子。这也是墨西哥的，我就没搞懂哈。这样子一个，主要像帕萨特的那些哈，还要带一块钢板一下，100多块钱。为什么那个叫1100块钱？墨西哥生产的就不一样了，真的不一样了。能修不换，绝对噻。这都是我爸的库存喽。为了防止它发响，我们还是把油打起。打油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把它敲一下，让它漏到底下去。那轮灯儿的一头方也要让它漏起，直接现在漏到那个地下了，地下才滑油嘛的喽。每个齿轮都要大。罗摩一代就走向了新时代。新钢丝加上机油加上逐层油，啥子都整足了过，它绝对丝滑。叔叔讲的对，技术还有啊，是不是啊，叔叔？下班加油你干了。吃饭了，脚杆都要泡断。先去吃面吧吧，面要趴了。吃面啦，要得。来看下我们的生活。吃面喽。开始装玻璃。
那我们拆的就那么把它装回去就 OK 了。实话了噻，其实我们的摇床机如果有异响的人滑呀滑的，把外头的冲干净了还有异响，就只需要把它拆下来打下油。但是我们也要看我们的摇床机钢丝如果毛了的话，就尽量把钢丝一起把它换了，然后把那儿里头油打好。那有很多地方不方便换的时候，如果我们的摇床机新的不贵哈，我们也可以买2个新的来把它换上去就是了。今天晚上确实也太晚了，那边就明天来再给它装了。今天继续接着拆，那边那个摇床机咕啊咕的响那个声音，我们只需要拆下来把它打油就 OK 了。很熬过的，干嘞！搬到眼儿，我都没拆过了。今天外头的天气落起雨，比较冷，在那里面来做活路要安逸得多，只需要打油。那个窑机，我们再检查一下那个窑机的钢丝那些有生锈没得。如果窑机的钢丝生了锈，我们也把窑机的钢丝换一下，它那个没生锈就不用管它。打油，朋友们放心哈，我自己拿台包来打了油已经16年了，没得一点点异响的。有异响的讲打油管不到2天，主要你该打机油的地方打机油，该打足成油的地方打足成油，打好了过，照样的没得异响的。好，机油和足成油都打好了，直接装上去，看下它还有异响没得。对头。现在我们已经把它全部装上去了，我们再来听一下有没得那个异响声音，丝不丝滑？丝滑成儿。主要就是里面那个齿轮来缺油了。我们自己的车子的摇床机有那种异响，首先看一下有没得沙子，如果没得沙子，就只需要把齿轮拆下来，打点机油，打点足成油。但是我们的钢丝如果生锈了，建议大家还是把它换了，把钢丝换了。如果我们那个摇床机总成正常的都不贵，建议大家还是换总成，因为那个摇床机总成啊要1100块钱一个，确实它太贵了。对头。像这样子2个摇床机整下来花了100多块钱，换2个的话可能就是2000多，省到2000块钱。从昨天晚上搞到今天，看完这个视频的朋友们在评论区评论一个2天节约2000。